人生路漫漫，光阴最无情。回首那些走过的路，有许多弯路、小路、险路、暗路，只有意志坚定且永不停步的人，才有希望到达胜利的远方。胸中有大海，胸怀才能开阔，肩膀有力量，出手才有重拳。你可以不聪明，但不能糊涂。你可以不乐观，但不能厌世。虽然我们不能改变容貌，但可以展现微笑。虽然我们不能控制他人，但可以掌握自己。虽然你不能样样顺利，但你可以事事尽力。梦虽虚幻，却是自己的梦想；位虽低微，却是自己的岗位。什么都可以再来，唯独生命不能再来。什么路都可以选择，唯独歧路不能选择。你可以忘掉苦难，但不能忘却艰辛。你可以忘掉伤疤，但不能忘却耻辱。人生道路虽很曲折，却很美丽。只要你细心观看，就能饱尝沿途美景。在人生道路上，走上坡路要昂首阔步，走下坡路要谨小慎微，走阳关道要目视前方，走羊肠路要俯视脚下。感谢您的精心聆听。